享受早午晚要吃对。到三角形吃法帮你健康瘦身。想要健康的瘦身，养成倒三角形吃法。想健康的瘦身，早午晚餐规律吃是非常重要的。同时最好养成倒三角形吃法。所谓倒三角形，不是只到了晚上必须吃得非常非常少，三餐原则如早餐不限制，早餐吃的食物一般来说热量可以不太限制，主要是因为白天我们要学习工作劳动等，所以身体消耗的能量会比较高，这时候即使吃了较多高热量的食物也不容易在体内堆积。此外，一般而言，早餐其实是三餐中最难吃到大量蔬菜的一餐。前述提到胃容量是固定的，当你低热量的蔬菜吃得少，自然高热量的食物就会吃得多，但这种情况若发生在早餐，其实就不必太担心。如果有的时候真的想吃高热量的汉堡当做早餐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关系。午餐吃得饱，到了午餐就必须开始有蔬菜出现了。一般来说，面店、自助餐，甚至是便当要出现蔬菜都不会太困难，但外食族一般蔬菜摄取量都明显不足。请记得，摄取了足够的蔬菜，自然高热量的主食，碳水化合物全谷杂粮类，鱼主菜，蛋白质豆鱼蛋肉类就会吃得比较少，所以午餐还是可以吃得很饱。下午茶时段是上班族容易松懈的时候，炸鸡排、红豆饼、葱油饼、面包、含糖饮料等点心。都是高热量的食物，如果你也沦陷了，那么减重就更困难重重了。这时候，建议把水果当作点心，健康又无负担。晚餐热量少但分量不能少，晚餐是压力大的上班族最容易想要大吃大喝的一餐，往往此时饮食控制最容易破戒。但到了晚上，人体的代谢慢慢下降，加上一般人都下班了，处于一种放空状态，所以耗能其实比白天低得多。人体消耗的能量少，若吃进来的热量多，当然会将消耗不了的热量转换成脂肪囤积起来，所以晚餐就是三角形最尖的那端了。所谓最尖端，不是说你必须要很可怜的吃得非常少，而是说热量少但是分量不能少，因为我们不会到了晚上胃就自然缩小。所以晚餐还是要让自己吃得饱不挨饿，这时候就必须注重在热量较低的蔬菜，也可以顺便弥补早餐没有吃到的蔬菜分量。蔬菜多，主食、主菜自然减少。也因此，我才建议以富含蔬菜、热量获得控制的煲瘦汤来取代晚餐。简单的说，早餐吃得最好，主食、主菜为主，午餐吃得刚刚好，除了主食、主菜外，要开始有蔬菜，晚餐吃得最少，蔬菜为主，主食、
主菜为辅，就是对瘦身绝对有帮助的倒三角形吃法。不吃早餐，反而越来越胖。台湾有大约一半的上班族无法天天规律地吃早餐，或常常会忽略而不吃。一日之计在于晨，一早起床，我们所有的器官仍在缓慢的运作中，当然代谢也是慢的，这时候就需要一顿丰富的早餐，让我们的身体从待机转换成开机状态。研究证实，早餐不吃或吃的不均衡丰富，肥胖比例明显较高。通常不吃早餐的人，因为补偿心理，五晚餐吃的量反而相对较多，身体也会因为饥饿感增加而提高对食物的吸收。有研究发现，如果早餐吃的丰富，热量会慢慢的在身体代谢，反而会降低午晚餐进食的欲望与分量，所以别再纳闷。为什么我一天才吃两餐反而越来越胖？好好吃早餐就对了。早餐尤其需注重碳水化合物与蛋白质的来源。碳水化合物建议多摄取未过度精致的全谷杂粮类，如全麦面包、燕麦片、杂粮馒头等，除了提供人体能量来源，还富含每天身体都需要的多种维生素、矿物质与膳食纤维。蛋白质主要功能是建造修补组织，也是体内代谢反应酵素的主要来源。所以缺乏蛋白质除了会影响到免疫系统组织完整外，还会影响到正常的身体代谢，因此摄取优质的蛋白质是瘦身绝不可忽视的部分。牛奶、豆浆、水煮蛋都是很好的选择。本文出自瑞丽美人国际媒体《产肉十公斤减脂瘦身汤》一书。想要健康的瘦身，养成倒三角形吃法。想健康的瘦身，早午晚餐规律吃是非常重要的。同时最好养成倒三角形吃法。所谓倒三角形，不是指到了晚上必须吃得非常非常少，三餐原则如早餐不限制，早餐吃的食物一般来说热量可以不太限制，主要是因为白天我们要学习、工作、劳动等，所以身体消耗的能量会比较高，这时候即使吃了较多高热量的食物，也不容易在体内堆积。此外，一般而言，早餐其实是三餐中最难吃到大量蔬菜的一餐。前述提到胃容量是固定的，当你低热量的蔬菜吃得少，
自然高热量的食物就会吃得多，但这种情况若发生在早餐，其实就不必太担心。如果有的时候真的想吃高热量的汉堡当做早餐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关系。午餐吃得饱，到了午餐就必须开始有蔬菜出现了。一般来说，面店、自助餐，甚至是便当，要出现蔬菜都不会太困难，但外食族一般蔬菜摄取量都明显不足。请记得，摄取了足够的蔬菜，自然高热量的主食，碳水化合物全谷杂粮类，鱼主菜，蛋白质豆鱼蛋肉类，就会吃的比较少，所以午餐还是可以吃得很饱。下午茶时段，是上班族容易松懈的时候，炸鸡排、红豆饼、葱油饼、面包、含糖饮料等点心。都是高热量的食物，如果你也沦陷了，那么减重就更困难重重了。这时候，建议把水果当作点心，健康又无负担。晚餐热量少，但分量不能少。晚餐是压力大的上班族最容易想要大吃大喝的一餐，往往此时饮食控制最容易破戒。但到了晚上，人体的代谢慢慢下降，加上一般人都下班了，处于一种放空状态，所以耗能其实比白天低得多。人体消耗的能量少，若吃进来的热量多，当然会将消耗不了的热量转换成脂肪囤积起来，所以晚餐就是三角形最尖的那端了。所谓最尖端，不是说你必须要很可怜的吃得非常少，而是说热量少，但是分量不能少，因为我们不会到了晚上胃就自然缩小。所以晚餐还是要让自己吃得饱不挨饿，这时候就必须注重在热量较低的蔬菜，也可以顺便弥补早餐没有吃到的蔬菜分量。蔬菜多，主食、主菜自然减少。也因此，我才建议以富含蔬菜、热量获得控制的煲瘦汤来取代晚餐。简单的说，早餐吃得最好，主食、主菜为主，午餐吃得刚刚好，除了主食、主菜外，要开始有蔬菜，晚餐吃得最少，蔬菜为主，主食、主菜为辅，就是对瘦身绝对有帮助的倒三角形吃法。不吃早餐，反而越来越胖。台湾有大约一半的上班族无法天天规律地吃早餐，或常常会忽略而不吃。一日之计在于晨，一早起床，我们所有的器官仍在缓慢的运作中，当然代谢也是慢的，这时候就需要一顿丰富的早餐，让我们的身体从待机转换成开机状态。研究证实，早餐不吃或吃得不均衡丰富，肥胖比例明显较高。通常不吃早餐的人，因为补偿心理，五晚餐吃的量反而相对较多，
身体也会因为饥饿感增加，而提高对食物的吸收。有研究发现，如果早餐吃得丰富，热量会慢慢地在身体代谢，反而会降低午晚餐进食的欲望与分量，所以别再纳闷。为什么我一天才吃两餐，反而越来越胖？好好吃早餐就对了。早餐尤其需注重碳水化合物与蛋白质的来源。碳水化合物建议多摄取未过度精致的全谷杂粮类，如全麦面包、燕麦片、杂粮馒头等，除了提供人体能量来源，还富含每天身体都需要的多种维生素、矿物质与膳食纤维。蛋白质主要功能是建造修补组织，也是体内代谢反应酵素的主要来源。所以缺乏蛋白质除了会影响到免疫系统组织完整外，还会影响到正常的身体代谢，因此摄取优质的蛋白质是瘦身绝不可忽视的部分。牛奶、豆浆、水煮蛋都是很好的选择。本文出自瑞丽美人国际媒体《产肉十公斤减脂瘦身汤》一书。